什么人？开国大将清玉，居功自傲，骄横跋扈，因不满古月被诛，曾口出狂言，文官无善果，武将无善终，其善立思君，与朝廷命官勾连御密，欲密谋违逆，有兵符及往来书信为证，清玉案东窗事发。前方是锦衣卫指挥使方大人，请教。郑龙啊，你们兄弟二人此案立得头功，圣恩嘉奖，今日你们就升作总旗吧。谢大人，谢大人。
谢。来，这有什么不好意思的？赶紧春去给我爹，让我爹瞧瞧，也让他老人家高兴高兴。爹，姨父，爹，你看他们两个穿着身飞鱼服，是不是很精神啊？哎呀，精神。等换上白蟒就更精神了。站住！他偷东西！你让你偷东西了？不行，我要给你一点教训，以后还敢不敢偷了？爹，娘，儿子今天有两件好事情，想跟您二老念叨念叨。老二的婚事近了，灵儿姑娘很乖巧，又长得漂亮。杨大人待我们兄弟俩一如既往。老二有这个丈人，飞黄腾达，早晚的事情。还有，我们兄弟俩都立了大功了，现在是总旗。这一身叫飞鱼服，上面绣着龙，很气派。这也算是穿上官衣了。爹，娘，你二老还活着的时候，咱们处处忍气吞声，低三下四，过着寄人篱下的日子。今天儿子在您二老面前发誓，以后咱们郑家人不管走到哪里，都会高人一筹。好漂亮啊！你看，冰糖葫芦，老板，两个冰糖葫芦。来家嘞！谢谢。拿，给你。哎，你怎么不吃啊？你不是最喜欢冰糖葫芦的吗？啊，我吃。你是不是有什么心事啊？没有啊。最近你什么都不跟我说，你刚去锦衣卫的时候可不是这样的。哎，灵儿，你听我说，我错了还不行吗？那你说你错在哪儿了？我都告诉你。我不想听。哎，灵儿。如此，我是有些看清这两兄弟了。
人啊，你干嘛跟我说这个？吓死我了。我就说我不告诉你吧。哼，我不理你了。哎，那咱们说点开心的事吧。什么开心的事儿啊？我想，我想什么想？再不说我就走了。我想让我哥去你家提亲。你说什么？我听不见。当年杨大人举荐我出任锦衣卫指挥使，时至今日，下官仍是诚惶诚恐啊。如此渊源，按说你们兄弟二人来到锦衣卫就应免于考核，只是这锦衣卫制度森严，杨大人恐怕就是说
这兄弟二人都是杨大人的养子。回督主，是这样的。那接下来该如何打算？杨大人，方云山，郑家兄弟。方大人，青玉大人虽为开国功臣，但谋反之事却已坐实，此案前所未有。龙颜震怒，降圣旨，凡牵连青玉案者，无论权贵官职，若犯法，与庶民同罪，经查实，一律处以极刑，并没收全部家产，株连十族。若有违抗者，可先斩后奏。为避免涉案人等畏罪逃跑，必须要在十日之内结案。是。此案立功者，必定飞黄腾达。望诸位一定打起精神，不得有失。我等必定竭尽全力。午餐室。贵宗堂，贵氏一门，经查实，参与青玉谋反案，交由萧总旗。卑职领命。户部梁大人，一门涉案，交由钱总旗。卑职领命。礼部侍郎刘龙一门，陈青岩一案，交由郑总旗。卑职领命。大家还有什么疑问吗？没有，没有，没有。好，立即行动。是。郑荣，你留一下。礼部侍郎刘龙刘大人，一向公正廉洁，怎么会牵扯进谋逆大案？志良，出发了。大哥，怎么了？没事了。没事，赶紧走吧，别让嫌犯逃了。大人，这查办刘龙一案交给郑荣是否有些不妥呀？那刘龙跟杨大人是颇有交情啊。不是不妥，是再合适不过了。如果杨大人能够站在我们这边，一定成功。快走，快走，走，快点，快走，跪下，跪下，快点，父亲。我刘家从未受过青玉半点恩惠，谋反之事老夫更是全然不知，你们有何证据说我刘龙参与谋反？我等奉皇命办案，刘大人即使有冤也先跟我们回去再说。昏君，真是昏君啊。大胆，竟敢辱骂皇上，罪加一等，统统带走。别动，不能拿走，这是祖上留下的，不能拿走啊。刘龙所有财物均有谋反之嫌，必须带走。你起来。儿子，儿子！所有人，通通带走。走。
快走！快点！子良，找你干嘛呢？走这么晚了还不睡啊？睡不着，出来透透气。今天在刘宅时，你就心不在焉的，出什么事了？大哥，锦衣卫这差事，我不想干了。为何？锦衣卫应该是杀该杀之人，对于手无寸铁的人，我下不去手。那些都是违抗皇命之人，都是该杀之人。这次清玉案，皇上震怒，我们是奉皇命办事，你多虑了。大哥，是皇命吗？刘龙满门抄斩，就没有可能是方大人的意思？别胡说。锦衣卫只接受皇命办事，这你还不清楚吗？可是，我只是实在想不通。郑良，我们是亲兄弟，你心里怎么想，我再清楚不过。我们从小就到处流浪，靠别人的施舍长大，是义父收留了我们，才有了今天。我必须要给郑家祖上增光，要让我们兄弟飞黄腾达。可是大哥，我心里实在是很乱。等这个案子结束了，一切都会好的。好了，别多想了，早点睡。这正应了那句话，欲速则不达。这方明山也是太过心急，而且手法也不高明，这样的盘算怎能成就大事呢？督主，这刚刚几日官场风云涌动，颇有怨声载道之势，此时如果推波助澜，不久定能将方明山押送大理寺。这清玉案乃天赐良机，若只是扳倒一个方明山，岂不浪费了？再说他官居锦衣卫指挥使，正督办清玉大案，此时正受着圣上百般器重，虽说我是受皇上差遣，暗地里壮大东厂的势力，也不能凭着捕风捉影的传言就治罪方明山。手中必须有真凭实据，才能一击致命，不然功亏一篑。督主，这真凭实据，这件事情现在该派上用场。
全都给我跪下！大人，犯人已经全部带到，所有物品封好，直接送回。是。大哥，听说赵玉已经装不下犯人了。方大人有令，依皇上旨，所有犯人无需审讯，押回去，直接处以极刑。大哥，你说什么？别说了，走吧。大哥，三世，三世，您的信，谁送来的？不知道，就说是给您的。看到了，看到了，哎，抓到了吗？耶，快给我看看。来，哇，这鱼长这么大多不容易啊。多大吧？我们还是把它放了吧。啊，好，听你的。你看，他走了。正良，你最近总是不开心，弄得我也不开心。如果我什么都不是，甚至说只是个普通的渔夫，你还会嫁给我吗？无论你是什么，我都会嫁给你。回去吧，别胡思乱想了，明天就会过去的。嗯，等这次的事情结束之后，我就让我大哥去提亲，到时候我退出锦衣卫，求一个安稳的差事。回去吧，早点睡。令公子当时慌忙失措，还是留下了证据。你买通府衙，判令公子无罪。可怜那位女子啊，命丧黄泉，做了孤魂野鬼。吴参事啊，你知道的，当今圣上最不容的就是官官相护，欺压百姓。大人，刘大人，你开恩，你开恩呐！我们吴家就这一根独苗，我也没有办法呀。嗯，我能理解，也体谅吴参事的心情。可是，这大理寺能像本官这么开明吗？刘大人，刘大人，请您高抬贵手，我无职，甘愿为您做牛做马，您开开恩呐，大人。大人，
幕府家眷已拿下。找了一个孩子，立即搜查。娘，娘，别扔下我！快走，快走，快走！抗旨不遵，罪加一等。别扔下我！大人，放过我们的孩子吧！放开我！大人，求求你放过我们的孩子吧！闪开！小梁，干什么？大哥，孩子还小，放过他吧。放下他。大哥，小梁，把孩子放下。青玉案牵连官员如此之多，这方明山的锦衣卫下手未免有些太重了。千万不可以乱说，这方明山可是杨大人保举的。刘龙乃是杨大人的故交，这次都未能幸免，看来杨大人是支持方明山的。咱们少说两句吧，免得惹火上身。少说两句，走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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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均已按照大人吩咐送到几位大人府上。只是除了杨大人，我自有安排。去吧。郑总卿，方大人，卑职已将名单上的案犯全部捉拿归案，请大人示下。哎呀，郑总卿啊，果不出我所料，你雷厉风行的办案作风。本官很是欣赏啊。多谢大人夸奖，郑荣定当尽心竭力。哎，快起来快起来。哎呀，郑荣啊，你是没有让我失望，可是你要知道，本官也是一直把你当作我的子侄心腹啊。大人待我恩重如山，郑荣自幼命苦，一心想为郑家光宗耀祖，日后还请大人多多提携，郑荣定当肝脑涂地。哎，快快请起，快请起。千万不可以乱说，这方明山可是杨大人保举。刘龙乃是杨大人的故交，这次都未能幸免，看来杨大人是支持方明山的。管家，大人，这吴职果然有些用处。朝中都有什么举动？回禀督主，您安排的及时。杨尚书今日上朝，也听到了各位大臣对方明山的议论。这一次，方明山将措手不及了。嗯，这杨大人乃是方明山的恩师，一身的正气，眼里容不得半粒沙子。你说，这杨大人的两名义子，是不是就该出场了？郑良，今日难得清闲，来，咱们兄弟俩喝一杯。来，今日方大人特意夸奖了咱们兄弟，
青玉案马上就结束了，方大人还会为咱们兄弟俩请功。到时候，咱们兄弟俩穿上白蟒，就一起。哥，今天那个孩子呢？来，等到时候咱们兄弟俩穿上白蟒，一起回趟老家，给爹娘磕头。哥，咱不当锦衣卫了，好不好？杨大人到。杨大人有失远迎。不必多礼，进去说吧。程良，你现在眼里还有我这个大哥吗？哥，长兄如父呀，没有你的话，我可能活不到今天。可是咱们没当锦衣卫的时候，活得多快活多自在啊。现在呢，我没有一天过得开心。弟弟，你别忘了，你别忘了咱们以前过的什么日子。那个时候咱们连一顿粥都喝不上。我就记得那时候手里拽着一块硬馒头，一整天都舍不得吃。是，可是那一切都过去了。咱们现在就算不当锦衣卫，也可以凭力气吃饭。咱哥俩就算是打鱼为生，也算是堂堂正正啊。哥，你想的太简单了，这和过着让人瞧不起的日子有何区别？哥，就是因为咱们小时候过着那样的日子，所以咱们现在才不能昧了良心。行了，别说了，咱们手中的刀不能对着手无寸铁的人啊。郑良，你是在教你大哥怎么做人？不是，我是怕你越陷越深。哥，你不觉得我们现在都快变成魔鬼了吗？哥，哥，房明山啊，在。好久没来这里了，和以往似乎有所不一样了。恩师，学生愚钝，请您明示一二。这屋里的摆设如同以往，这空气的味道变了。恩师，您这是说笑了。人静则物静，心浮则物躁。恩师，学生不敢向恩师有任何隐瞒，但是你无需对我解释。锦衣卫一直听命于圣上，我无权过问。但是我这次来就是想提醒你，做人要问心无愧，才能面对上天。弟子怎敢愧对恩师的教诲？恩师在朝中的地位如日中天，学生怎敢有辱师门呢？你不敢？这次青玉案，你排除异己，收买人心，还仗的是我的学生，你简直是有恃无恐。朝中人认为是你我妄图扰乱朝纲。恩师，此言差矣，我一直为恩师马首是瞻，谨小慎微，不敢造次。恩师，我们一向和睦，您可不要听信朝中那些小人之言呐。明山与恩师永远都是同进同退的。哦，恩师，这是学生送给您的礼物。
请您过目。你以为你的所作所为可以逃避所有人的眼睛吗？你妄想利用我！黑胶。是。督主，您是要进宫？去督察院，从后门走。是，督主。还当我是义父吗？义父大人，若郑龙有错，请义父责罚。我要替换身子。从小是怎么教你的？做事要问心无愧。孩儿不敢忘。不敢忘？你从小孤苦无依，跟郑良相依为命。我知道你想闯出个天下给世人看看。郑家兄弟不能再被人踩在脚下。可是此次青玉案，方明山虽奉皇命办案，却想趁机铲除异己，乱杀无辜，妄图要控制朝堂，其野心勃勃，搅动朝纲，颇为浑浊。义父，我只是奉命行事。奉命行事是不假，但一旦落入他人口实，我也难保你性命。义父，锦衣卫是为皇上办事，其结果真的会有那么严重？必须未雨绸缪。我想让你离开方明山，退出锦衣卫，不再助纣为虐。大哥，大哥，你就听义父的吧，我跟你一起离开锦衣卫。等到青玉案之后，保荐你官升一级啊。多谢大人，请大人放心，我郑荣一定尽心尽力。义父在上，恕郑荣不能从命。大哥，郑良，你真的想好了吗？啊，卢大人啊，杨大人，请。杨大人是要过问青玉案？圣上因青玉谋逆震怒不已，身体抱恙多日，绝非最佳时机。莫非杨大人是有何真凭实据在手？卢大人明察，现在尚无任何证据。此次锦衣卫奉皇命行事，捉拿嫌犯，株连十族，牵连甚广，但其中一些官员凭本官判断，绝无谋逆可能。杨大人，事已至此，挽回断无可能，还是等过了这一阵，再从长计议吧。杨大人私下请督察院卢一尺过府议事了。什么？
这杨大人不会是要搬出卢御史吧？圣上对卢御史可是百般信任呐。您在朝中如日中天，大理寺及各部都为大人马首是瞻，只有这卢御史从未把大人放在眼里。这督察院要是查上青玉案，岂不是……这样，你给我盯紧一点，有什么情况，马上向我汇报。是，大人。告辞了。见你官升一级，退出锦衣卫，不再助纣为虐。督主，现在已证据确凿，万事俱备，为何督主迟迟不肯抓人？我知你是想报内晚之仇，但是方明山倒了，这兄弟俩还有杨大人这个义父，欲成此事，这二人不可或缺呀。卑职愚钝，请督主明示。其实不只是我，方明山也在利用这兄弟两个。自有我东厂为皇上效力以来，朝堂之上反对之声不绝于耳。这兵部尚书杨大人几次向皇上谏言要取消东厂建制，想要扳倒他，那么他的两名义子又恰好身在锦衣卫，你说这两人是不是也很重要呢？去准备一下，我要去见见这个吴植了。是，督主。郑荣啊，我看这几日你愁眉不展的，是不是有什么心事啊？大人，此乃小人家事，不足挂齿。啊，哎，对了，你自从来到锦衣卫，日夜办案，是不是很长时间都没有去看过你的义父杨大人了？我刚去过杨府。哦。是不是杨大人那边有什么事？我这老恩师啊，也才来过我这指挥使司。老恩师对我指点一二，让我受益匪浅呢。只是这皇恩浩荡，锦衣卫定当忠贞不二，才不辱皇命。但职责所在，忠孝又岂能两全呢？大人，您对皇上忠心耿耿，天人皆知。哎，我今天跟你说多了，不要在意，不要在意。方大人，郑良，你这是……我想离开锦衣卫。闭嘴。哎呀，郑荣。让他把话说完嘛！啊，郑良，你想离开锦衣卫，是为了何事啊？回大人，我想迎娶杨大人千金，不想他为我担惊受怕，所以想要离开，望大人批准。哦，好事儿，好事儿！郑荣，你这个大哥怎么当的啊？这么大的事情都不跟我说一声，我呀。是一定要去讨杯喜酒喝的啊！郑良，这样，
你啊，先回去准备婚事啊。至于离不离开锦衣卫，咱们以后再商量。大人，这还不退下？退下！哎呀，这是家事，但是也是我们锦衣卫的事啊。请大人放心，我一定会处理好的。郑荣啊，青玉案远远没有结束，你们兄弟二人千万不能功亏于篑呀！啊，大人，郑荣随时恭候您示下。郑荣告退。我许诺你的，事成之后一定会做到。但是若有差错，无惨事休怪本官翻脸无情。去吧，我先下去了。督主，按照您的吩咐，账册已经交到杨大人手中。还有什么动作？我且不知，但鲁御史在杨府谈了两个时辰。嗯，两个时辰。大人，当断不断，必受其乱呢。
奏上密旨，卢御史参与谋乱，而且私通外敌，现命你即刻去刺杀，不得有误。还有，千万不可暴露你锦衣卫的身份。现在吴参事已经查明了卢御史的动向，你即刻行事。属下遵命。今晚亥时，远征前。派人来接爹爹顾府一事，才不到一个时辰就送来了这张纸条。你有没有看见是谁？我当时只顾上去找你，没注意。杨小姐，节哀。郑大人，我们要对杨大人进行验尸。我义父胸口中刀，没有其他伤口。东厂奉命彻查杨大人被刺一案，让仵作验一下也是应该的。你们谁都不许动我爹。灵儿，为了查明凶手，让他验一下。来，得罪了，开始吧。手上轻点。这是什么？这是重要的证明，我要回去将它和验尸阁木一起上交，由督主定夺。走。你见过那本册子吗？尚书杨大人遇刺已没，东厂督主刘青负责彻查此案。什么？杨大人？是。吴参事，快去把吴参事给我找回来。不到吴参事。大人，是的，我们四处找过了，未见其踪影。我们还去了吴参事家里，空无一人。他邻居说，昨天夜里他们全家都搬走了。我明白了。好你个吴直啊，这都是你干的好事。你这是在帮着谁在算计我呢？大人，您说什么呢？
马上去找吴植，所有人。大人，所有人吗？对，所有人。是。郑总旗，切莫动刀，借一步说话。快，大哥！哎，看见我大哥了吗？没看到。你们这是要干嘛？方大人有令，所有人去抓捕吴植。请。郑总旗，久违了。刘督主，找我何事？我想帮你。奉皇命，兵部尚书杨大人被刺一案，由东厂稽查。杨大人死时，怀中揣着这本账册，你不想看看吗？与我何干？与你何干？郑总旗，此番这一身打扮，是要去哪里公干呢？恐怕你此时心中比我还清楚，方明山为何派你去刺杀杨大人吧？那可是他的恩师，你的义父啊！胡说！慢着。你此时去找方明山，岂不是给他机会销毁证据吗？什么证据？你就是证据。大哥，账册直指方明山贪赃枉法，即是物证，指派你去刺杀杨大人就是人证。若自己送上门去，他一旦杀了人，可就是死无对证，有恃无恐啊。我横竖都是一死，此仇我必须要报。哎，看你是个聪明人，怎么就想不明白呢？不用动刀也一样可以报仇。这么说吧，你做人证再加上物证，他方明山可就在劫难逃。事后我尽全力保你不死。刘大人，你怎会知道我刺杀的是我义父？倘若我知道刺杀的是我义父，我怎么会去找方明山报仇呢？你义父死于非命，出了这么大的事，昨晚你却不在杨府，今日又是这一身装扮出行。郑总旗，你腿上的伤挺重吧？又是何时受的伤呢？要说你畏罪潜逃也不为过。至于你是否知道刺杀的是谁，
只有你和方明山心中最清楚了。和你多说无益。让开。让开。我奉命办案，若你做人证，大仇可报，我捉拿方明山归案，回复皇命，这岂不是最好的选择吗？方明山蓄意杀害朝廷重臣，证据确凿，择日处极刑。凶手郑龙同样押入大牢，等待问审。我朝廷命官，你别乱来啊！你杨大人义子，亏你还记得起我义父。杨大人被杀和我毫无关系，你别乱来啊！我义父坐着你的轿子被杀了，你又亲临了圣旨，抓了方明山。你告诉我没有关系，我信你吗？那都是东城。都督主，
刘琴和方明山之争，我是被逼的，要不是你义父死，那就是我死。说到底是谁要杀我义父？我只是听了刘琴的吩咐拍了轿子。我没想到方明山胆大包天，胆敢谋害朝廷命官，那轿子里的人要是我，那死的就是我了呀。现在皇上震怒，我敢说这事跟我有关系吗？看来你是不见棺材不落泪了。说，杨大人对东厂的存在一直不满，多次向皇上进言取消。刘晴视你义父为心头大患，他掌握朝廷所有官员的秘密。不是。受到暗中控制的人少之又少，方明山利用青玉案排除异己，形势太过张扬，才会造成今天朝廷之争的局面。刘青，青此事是道高一丈，我们都是棋子，迟早是要被棋子。督主，这方明山已被押入天牢，此案已结。只是这郑荣虽然指认了方明山，但是他杀了杨大人，按律当斩，不知是该杀还是不该杀。这郑荣倒是个人才，若是能为我所用，倒还是件幸事。督主的意思是不杀。刚才你不是已经说过了吗？遵命。督主，郑荣刺杀杨大人一案三司会审，竟然赦免了他的死罪，把他发配到北疆了。竟有此事？督主，千真万确啊。先莫要慌张，自乱了阵脚。这是哪里出了纰漏了呢？督主，必须当机立断啊，不能留后患。不可操之过急，先等他出了城，寻一个僻静的地方，不能留下丝毫痕迹。
卑职领命。郑家兄弟果然命大，胆子更大。你们绑了我的人，又闯我的东厂，是何用意呀？刘青，你不是最善于算计吗？这还不清楚？哎呦，你们俩不就是想翻案吗？我倒是想知道，你俩就这样闯进来，真的是不怕死吗？大哥，少跟他废话，你个阉狗，还不交出证据来，我杀了他。杜主，救小人啊，杜主。这个废物，我早就想杀了他。杀吧。你们又不杀了，我替你们杀。杜，
你们俩呀，就是执迷不悟，否则还是有条生路的。都是义战，但是你先走，不见我的义父。Thank you.